他还是来忘记没怎么样。我知道人不能太贪心，但高中第一次在篮球场见到他的时候，就曾想，要是我们能一辈子一直在一起就好。江环，好久不见。拜拜。我叫江淮，年过29还没结婚，除了早9晚6的工作，便是整日蜗居在一个30-40平米的出租屋里。江淮，能把你同事的微信推给我吗？他是刚才我的相亲对象，才分开就发消息来问我要一起去的同事的联系方式。我就直说了，其实你各方面都挺好的，就是年纪有点大，我觉得你同事更适合。在我最落魄的时候，我的初恋被我抛弃的前男友成了功成名就的职业电竞大神。我希望陆晨风能够实现梦想，成为电竞新星。江淮，我一定会成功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我会给你一个属于我们2个人的家。我相信你，陆晨风，你成功了。你不是一直看不起我吗？现在后悔了吗？还有想你的幽默，还有好多话没说，错过太多太多，恭喜落叶无奈建议从手指掉落。老公，你送一下小米去上学吧，我上班快要迟到了。来了，把车带去路上吃，晚上我去接你。老公，你真好。慢慢的长夜，慢慢的思念，怦然心动的一瞬间，只要你在我身边，不知不觉都忘记了时间。小咪也要亲亲。漫漫的长路，慢慢的领悟，没有你快乐都孤独，看着你的。江淮，你在想什么呢？有9点半，别太晚，你要记得吃餐饭。在外面的万家灯火，你我穿上了这些年最贵的一件衣服，虽然和陆晨风已经分手很久，可是我还是希望这次见面能体面一些。没你之后，这城市固定伤感。玩不了暗就辗转，玩不了暗就复盘，窗外面的夜色。我时常在祷告，他还是老样子，没怎么变。我知道人不能太贪心，但高中第一次在篮球场见到他的时候，就曾想，要是我们能一辈子一直在一起就好。江淮，好久不见。
8年没见，最近过得怎么样？有达成你当年想要的生活吗？从前我的另一边，我现在过得挺好的呀。我现在买了车，还买了房，还有一个很爱我的男朋友。你呢？你现在过得怎么样？我要结婚了。我纵容你寸又一寸，将我的心贯穿，有一分又一分，拔出来一半，让我能保持同感。迁就你一次又一次，分寸的试探，我一遍又一遍，恭喜你配合你出演我初衷的心愿。查死啊你！你怎么走路的？不好意思啊。他的新娘叫方雨晴，听说他陪他走过了最难的这几年。他带着头纱笑得温柔，一张脸特别漂亮。我真的好羡慕她，能嫁给我一直梦寐以求的人。我好疼啊，我的病好像又有大家都知道，乘风一路走来非常的不容易。那么乘风这一路有没有什么特别想感谢的人呢？我要感谢我的女朋友江淮，感谢她一直不离不弃，支持我的梦想。江淮，我爱你。陈峰，你赢了，你赢了！我知道你一定可以赢的。小淮，早晚有一天，我一定会加入 LC 战队，站在世界的舞台上，成为最耀眼的那颗星星。在我的世界里，你一直都是最闪亮的那颗星星。好，我陆晨风，永远是江淮的那个星星。自从和陆晨风见过面后，我就再也没有收到过他的消息，好像那天的见面不过是一场惊梦。我按部就班的生活、工作，就像他不曾回来过一样。加油！加油！江淮，上次相亲的事怎么样了？不怎么样，他没看上我。江淮，不是我说，我觉得男生也还不错呀，你今天是不是太挑了？不是我挑，是人家看上你了。啊，那不行，我下次再给你介绍个更好的。哎，各位里面请。希望咱们这次合作愉快啊！有请大家一起转。LC 战队的人来了，他们对唱会很帅。哇，陆晨风好帅啊！真的好帅呀！我们过去看一下。
他们队长陆晨风好帅啊！你快看一眼。算了吧。哎呀，走开你！大家注意一下了啊！咱们虎家科技与 RRC 团队达成了合作，咱们新研发的游戏《谍影》也将由 RRC 团队来代言啊！来，掌声！哎，江淮，来。你是研发组的组长，以后与 RRC 团队的合作就交给你了。要和 LC 战队合作吗？你好，我是 S 战队的经纪人方雨晴。方雨晴，是他，陆晨风的未婚妻。江经理，你好，我是江淮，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好，来，我带你们去看看这个我们的游戏基地啊，还有设备，走，这边请。你知道吗？方雨晴可不光是 LC 战队的经纪人，还是他们队长陆晨风的未婚妻。不过他们家倒是蛮穷的，但是在陆晨风最落魄的时候，他可陪了他整整8年。现在陆晨风也是事业有成了，他的好日子也要来了，羡慕死我了。这一切他也值得，对吧？走，去看看。你去吧。那我走了。公司和 LC 战队合作，是不是意味着之后的每一天，我都要面对陆晨风？陆晨风一定会发现我在说谎，他会发现我没有男朋友、没车、没房，活得一塌糊涂。喂，小江，我跟你说，半个月前你那个相亲对象王浩被一个年轻漂亮的00后给仙人跳了。听说呀，刚从警局出来，他可真是活该。哦，我跟你说，我这边来了个不错的相亲对象，你要不要见一见？江淮啊，你29了吧？29岁了还不成家，也不交个男朋友，你这性取向是不是有问题啊？啊？哎，如果说2年内你还成不了家，那公司综合考量，你不太适合这份工作呀。好，那就麻烦你了。王浩，他又找我做什么？喂，江淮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再聊聊。我也不嫌弃你的年纪，搭伙过日子，和谁不是过？你说是不是？王先生，你凭什么觉得我非你不可？凭什么觉得我会愿意做你的备胎啊？你知不知道，我也曾经坚定的被人选择过，也有人愿意给我一个家，愿意为我24小时大打，愿意为我付出一切。你好，你好，我知道你是陆哥的前女友，也知道你们过去的事，但我和陆哥很快就要结婚了，希望你以后不要打扰他。我和他只是同事关系，最好如此。希望你不要觉得他如今功成名就，就厚颜无耻的扑上来。他这些年真的很不容易，他不欠你的，而你也配不上他那么好的人。
他不欠你的，而你也配不上他那么好的人。38.5，又发烧了。 떨어지는 날 잡아줄 그댄 어디에 있을까 난 도망가 你好，这里是南街派出所，你这是江震的家属吗？我是。江震目前在拘留所，请你尽快过来一趟。 江震是我的亲哥哥，每次有关他的消息，都是通过警察来告诉我的。你怎么在这儿？这得问问你哥哥。陆晨风，你这个狼心狗肺的玩意儿！你当初跟你在一块儿的时候，一天打5份工，就为了养活你。 你呢，一天就知道打游戏啊！现在功成名就了是吗？要娶别人了，你还有没有良心？哥，真渣！见你一次打你一次，带走。江淮，你哥这个月已经是第4次进来，都快成我们这里的常客了。这次啊，又是打了这位先生，现在。 要么争取当事人的谅解，要么行政拘留半个月。8年前，你就是这么和你哥说我的。哥哥一直不相信陆晨风很努力，戴达很挣钱。哥，你干嘛？不是，我就想不明白了，哎，那。 你想找一个什么样的人找不到？那陆晨风有什么好的？整天不务正业，就知道打游戏，还要靠一个女孩子养着他。哥，你不准这么说他。而且我现在在工作，有什么话就不能回去再说吗？回去说，回去说什么说？我就要在这儿说。哥，他也在努力工作啊，他也在赚钱的。 你就别替他开脱了，行不行啊？他要是努力的话，能让你吃这么多苦吗？啊！你呀，就是被他给骗了。你跟我回去，哥不会生气。我现在过得很幸福。你以后要是再这么说他，就不要再来找我了。江淮，你别不知好歹，我跟你说，我是你亲哥，我能害你吗？ 为何这么快看清楚，落得这结果，是我是个无法讨好的人。我替我哥向你道歉。我替我哥向你道歉，是他不该动手打你。医药费多少钱，我来赔。求你能原谅他，别让他坐牢。 我哥小的时候为了照顾我，到处偷钱，结果被人用刀捅死过。这些年一直没有养好，所以他不能坐牢。你们不愧是兄妹，那你就准备赔钱吧，我会把账单发。情人不愛你，還不愛你，憑什麼否定你？ 月光有人鬧起，有人瞧不起，被愛蓋勒，如宇宙怒氣。请问在哪里办理保释？谢谢啊。 不是，我就想不明白了，江淮，你为什么要答应给他赔偿啊？啊，他敢背叛你找别的女人，我怎么就不能打他了？哥，你以后能不能不要再跟我提他，也不要去找他麻烦了，就当是我求你了，好不好？不是你什么意思呀？8年前，他8年前是不是当着我的面给我保证过，说会给你幸福，给你一个家呢？现在呢？啊，人家功成名就了，现在要娶别人了。
哥，你知道吗？我今年已经29岁，虚岁都已经30了。别人在像我这个年纪的时候都已经娶妻生子了，而我到现在了，我连一个属于自己的家都没有，还租着一个3、40平米的顶楼。在花江水煮熟，属于你的月。别哭，小白。自从父母离世，我和哥哥相依为命，他是我唯一的亲人。可这些年来，他总是小偷小摸，无数次被抓，却始终不改。哥，我也想要一个家，可是你总是这样，我怎么能有未来呢？我赚的钱，除了给自己买药，就是花在了他的身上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这是我第一次暴雨。小白，别哭，别哭，哥错了，哥发誓，等哥以后赚了大钱，一定给你买最大的房子，咱们过最好的生活嘛！啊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这句话我都不知道听了多少遍，可哥哥始终没有牺牲承诺，好不好？我已经不太相信他了。从前追晚风的人追上了落日的飞那时的我还不知道，他这一转身就是一辈子。多少次心海里浮沉，晚风而沉。3万，这些年，我的一部分钱用来买药，一部分用来处理哥哥的事儿，所以年过29，我都没有什么存款。我手里有点紧，能不能？我的钱都投入股市了，等脱手我就还你。喜欢上一个人，往往只需要一瞬间，可要忘掉一个人，大概需要很多年。那夜的星空承认了心动，后来才回想，不得不承认，8年时间，我还是没有忘记掉陆晨风。大家做好准备，直播马上开始，各部门详细记录好游戏点眼部回视数据。那个时候，怎么就没发现他怎么这么帅？你知道陆哥这一路走来有多不容易吗？他和你分开的时候，因为连续带打，身体垮了，在医院住了整整1年。后来，他严重抑郁，要不是我和他妈妈及时发现开导他，他早就死了。
陈峰，江淮那样的人不值得你这样，生活还得继续，你得振作起来。病人已经半个月没有进食了，这样不吃不喝，仅靠药物和营养素维持，肯定是不行了。而且他之前熬夜导致身体过度透支，这样下去身体机能衰退，恐怕熬不了几日。医生，你说的我都知道，我该说的也说了，该劝的也劝了，我实在是没有一点办法。要不你们带他去看一下心理医生吧。心理医生？陆阿姨，陆哥还是不吃不喝吗？小晴，你上次说的那个什么心理医生，去哪里找？刚才医生也建议我们带陈峰去看看。您这么说，我好像想起来了，听人说好像是什么病，叫抑郁症，就跟陆哥这个相似的。他竟然那样折磨自己吗？那是挺不容易的。我真替陆哥感到不值。那方小姐想让我怎么做呢？江淮，我希望你千万不要再打扰他了，好吗？因为被你爱也是一种负担。被我爱也是一种负担吗？因为方雨晴，我再也说不出一句话。是不是说如果不曾心痛，那些情话说的没有漏洞？是啊，是否我们都会被过去我还爱着陆晨风。我现在有的一切都是因为雨晴，没有你就没有现在的我。很爱，却还是想伸手再次把你触碰，回忆太汹涌。可你那张面容怎么如此陌生？我的爱好痛，可你是又怎么能放下的从容？看着我眼中。这一天，我试图通过盲目麻痹自己，让自己没有时间去想陆晨风。江经理，这个麻烦你审核一下。江经理，这个数据好像有些问题。晚上，我坐在公交车上，照常回家。这一刻，我才发现，生活中好像除了陆晨风回来，也没有什么不同。直到我走回出租屋，看到陆晨风。不是说买房买车了吗？怎么还住在这儿？新房在装修，里面都是甲醛，所以就在这里过渡一下。要上去坐坐吗？好呀。